自己喷啊？没有，我带一个过来。啊？哎，没有。哇，你这个有没有电灯啊？电灯有啊。这个。等一下。啊，没有带到那个。那什么？在后面，在后面。没有关系，来。要怎么样？没有。要竖起来吧？不用，等一下。好。哦。你要睡懒觉，我不看他。因为今天你这个礼拜六可能搞不好你要休息。你搞不好去拿零件去了。没有零件来了。哦。你那个。我过去拿了。哪个这个？哎，对，还有那个2个。哦，在这上面。啊，有。有。好。啊，这样就好。没有，这样就好。没有，没会电那破下来，没会那个。那竖起来。没有，盖子先打开好了。这个。哎，盖子打开，好。这样看见。我没有讲哈。啊。就是你说那个防尘坏了，这个就松动了。没有那个是那个。松动。磨损了是吧？要不然不应该这样嘛，变成越改越坏，你知道吧？就把机器打坏。对。我这个也好多年了啦，在你那边买的。忘了啦。我家电梯都是你那边买的。等一下，我看一下。我靠，妈，我再等你啊！妈，我这会不会断电？你不是讲？对啊，我有拿那个套筒在啊，可是不太。我是不知道啊，我没有看啊。没有那个，我怕转太大力，都要10号的嘛。可是10号跟8号都要，可是看看啊，还是要有秀的。出去，绣花那个，这样就好。这样好。我扶到了。我扶到了。忘了带手电筒。哦，你现在在录影啊？我都有，没有，我都。如果太痛了啊！状况啊，这个怪怪，不过无全部袂使啊。应该出来了。不知道。要不然要断的话早就断了。最好是就断了，这样就没有问题了。但是你们还是有修就是。靠腰干不改，不会滑牙，怪怪的呢，没有越来越轻呢。我服你啊！那牙齿烂掉了。有出来了。出来了，那很长嘛。代表很长。长是对，可是感觉不一样，拆的感觉不一样。一般拆的时候，你这边是松了，可是你还没有松的感觉。你看，我这那个紧紧的啊。对，这样松了。觉得怪怪的。这样松了嘛？没有。对啊，出来了啊，奇怪。没有打滑吧？没有，奇怪啊，怎么怪怪的哈？出来了，然后。出来就 OK 了。出来就好换来。这个要夹住。有没有手电筒啊？还是什么的？没有手电筒呢。啊。
忘了拿那个。你帮我上面拿到？没有，我要夹住。你应该买一个那个。有啦，没有带，忘了带啦。有个什么？有啦，手电筒什么都有。摆到桌子上。头灯那个都有啦。有吸铁那种。对的，就是忘了带。因为我不敢买太多东西，我老婆都叫买东西买太多了。哎，好了吗？好，先放着。啊。等一下，没有关系，这样就好。这个没有，这个先放拿到后面好了。这个要打开。你帮我拿一下这个哈。我转看看。哇，靠腰掉了。掉了。没有啊。没有，那个没有卡住了。没有卡住，等一下。好的电灯。哎，卡住了。没有，啊。哦，你说这个坏了是吧？对，你那个没有，是中间这个。是中间那个。还有什么中间的？这个是什么？哦，靠腰啊！我也捏啊！我说奇怪，怎么盖给你夹？你要夹住，不然转的时候这个有时候这个卡住啊。跟他跑，对。啊，你这个是水风，从这边进水，然后再下来，然后这个要防止水跑下去啊。这个不是要那个中轴的吗？对，就是你那个水会跑进去啊。所以你看你这个更小了。你跑进去有锈水了，本来你就不会跑进去啊，就有锈水了。对。那边已经生锈了啊，下面那个生锈了。搞不清这个洞也太大了。还有等一下这里要擦一下摸一下。卡的，这个等一下可能。这个。卡的，等一下再那个。这个不好拉的，这个有好几个卡榫，忘了拿另外一只那个钳子在店里。你从外面来的？没有，从店里过来。可是我这个很少能坏啦，这个坏掉都是马达坏了。这个有好几个爪子。你看这个爪子也都有磨损了嘛？是不是磨损了？那你那要换这个啊？对啊，这个要换下去，然后再把那个换下来。这个这个灯一组啊？一组的，还有合档什么？对不对？来你们还有个套筒啊？对啊，就是你那个还有细路啊，这边还有细路啊。我的套筒不见了。有了，套筒有了，还有你看它这边还有细路，这个细路，细路啊。这是油封啊，跟你那个开那个什么工具车一样，那个油封啊，没有轴承嘛里面没有轴承，它是铜的，这里有一个，这个按下去就没问题了嘛，现在怎么样？来，没有，等一下，你要放下去嘛，你慢慢来了。没有这个，你这样教我统统学会了。这个这样就好了啊。我说按下去就按下去就好了。按下去就好了。我是叫你。可是这个，现在现在劳工局婚姻65岁的就业，你在做的时候上面在动。你这个多久了啊？硬化了。没有多久了。怎么那个橡皮硬化了啊？橡皮抠上去了啦。橡皮抠上去了。我说那个橡皮已经硬了啦，很久了啦。那你们家买的会多久？我靠呀！那你们家买的多久啊？这已经是第2个、第3个了。100个、2个。因为我们家用的比较多啊，坏了我就要弄了，这是可以修，
我就修啊，对，不能修我就换了嘛。在这里，你也知道换了2个开关了。哦，这开关也换掉。换2个嘛，一个那个。啊，这个。水的一个水的一个那个。来，老婆，这个要麻烦你，你能这样，这个要凭感觉了。对。这个一般都凭感觉，对。用手也可以啊，可是下面有的不太喜欢。哇，对不好了，不准。没有下去。靠呀！那边我在这边。不，没有啊，这个我看不到哦。这个看不到啦，这个要用感觉的啦。对。慢慢的不慌了。这个久换一次。讲不好人家不常换了。这个不常换。你讲这个摆头摆的太大了，我才弄一下了。要不然我打坏了，2边打吧那个。没有，你主要是那个跑水了。不，这边也会打烂的。那摆头啊，要把这个打烂，到时候这个也不能用。筒子歪了哦，那不然怎么差那么多啊？靠呀！没有头歪，没有歪了，筒子怎么歪？真的啦，这好像下去了啊！真的呢，你看，我等一下整看看。我手看看好了，真的歪一个啊，还是没有进去？我看没有进去。好像没有进去哦。没有，看到底了。看，没有到底。等一下，你这个放下去就知道了。有啦，有，来，没有关系的啊，慢慢来。这个要好来，可以啊。我看一下，我先看一下。那个怎么样？来，先。这样子打开这样子，有下去啊，没到底，没有这个芯，等一下哦，我怕这个芯先退掉，先退。其实你这个，你教徒弟应该很快就教会了。会啊，可是你讲不好听啊。如果自己有一点点这个尝试哈，师傅一教就会了。对。我有时候是偷学啦。你在做，我在偷学。我知道。你看我们家水电我都自己弄啊，也不是说省那个钱啊。有人家不来啊。对不对？那你嫌钱贵了，人家嫌钱少了。像你们这个最少一出来。来，等一下。最少200块啊！来，先放着，跑掉了。等一下，好，等一下，在这里，再下来，再下来啊，再下来一点啊，哦，这个等于动到那个马达那个上面，是马达的原来那个头，没有这个头在那边锁到那边而已吧？它还是一个座。是马达那个。奇怪怎么？你咬到那个座而已吧？你先弄这样好了，奇怪怎么？这样吗？很难锁嘞，因为它这个头，你这个头好像怪怪的，好像变形了。一般那个头有一点点尖尖的，你这个没有。还是太久了。可能太久了，应该叫你说应该换一台了。哎呀，在这边修这个。好呀，一颗螺丝手这么久，真的是。进去没有？没有，就是没有啊。可是，要不然你有没有拖刀把头给它斜尖磨一下？等一下我雕过来，它那个水平线比较好像进去了。
因为你这样它是躺着，对对对，有点你那个躺着你的角度不够了，有你刚刚太平了了，应该向上翘一下。我靠，进去了啦。没有，我的手都痛到这里。来，这个还有一个三角的，这个要用感觉的，这个要用感觉。还有一个东西啊。对啊，没有它，你要手它来放，你要手它的话，它这个，它里面有一半那个芯有一半是挤起来嘛，哦，那个。要塞在里面，哎，缺口啊，就是要感觉你要手到那个缺口啊。嗯。哦，进去了，这里一个是缺口。哎，哦，这就好紧了，就紧多了，不像你这刀拿来的时候不一样。手紧了，有没有？大概中间呢？嗯，中间。这个没有中间也没有办法，那是。没有，可以。没有，还有一个螺丝要锁，等一下。那个。手上那个哈，你没拿来之前那个。再下去一点。可以倒到两边。再下去一点。我要锁最后那个螺丝。没有带那个手电筒。完工，4G。弄好啊。哎呀，4G啊。等一下，这个盖起来了，这个应该。好。电线拿给我。等一下啊，电线。等一下啊。就在里面。我这个工具收一下，放在旁边。OK。好来，4G。这个没弄进去。这个你要弄进去的话，就这样子，这样子3个，这里有3个。好，过去。4G。看一下有没有。没有开呀。我知道了，没有，我看。有开呀。我知道，没有，你开的话，它开起来就停止了，电断掉了。哦，对。我是要看那个有没有正常。OK， 那我看一下，没有，我看一下名牌好了。我照一下名。看有什么？没有，照一下名牌。厂牌啊？什么零件的？没有。